全球冰封，哪有一家在雪地里和野狗抢食，我却在海边晒日光浴，身后是流光溢彩的贝壳堡垒。白天我在1楼的花海荡秋千，晚上我在3楼的温泉看星星。上一世，我被男友一家赶出家门，和爱猫煤球一起被冻成冰雕。这一世我手握空间，绝不重蹈覆辙。煤球的爪子又一次拍在我脸上，我猛地睁开眼，看向墙上电子钟，上面显示2042年11月1日，距离那场极寒末世还有整整30天。我重生了，回到了末世前1个月。我坐起来，煤球用它雪白的脑袋蹭我的手臂，喉咙里发出咕噜咕噜的声音。我伸出手，想感受它绒毛下的心跳。就在我的指尖即将触碰到它的前一刻，一个画面出现在脑海。前世，我被男友一家抢走物资，赶出家门。我抱着煤球跪在雪地里求他们开门，而他们却隔着玻璃窗吃火锅。鸳鸯锅热气蒸腾，红油翻滚着我囤的肥牛。陆母嚼着肉，眯起的眼里全是得意。陆晨举起我买的水晶杯，对我晃了晃杯中我囤的红酒，眼睁睁看着我和煤球被冻成冰雕。煤球的叫声把我从冰封的噩梦里拽了出来，它温暖的蜷在我怀里，呼吸均匀。我紧紧抱着它，抱得它不舒服的扭动，眼泪毫无预兆的滚下来，砸在手腕的玉镯，一片白光笼罩了我。我站在一片无比辽阔的金色沙滩上，脚下是细腻如粉末的沙，正前方是浩瀚无边的湛蓝大海，身后是一座巨大的岛屿，中央是覆盖着绿色植被的山坡，向四周延伸出平地与沙滩，一眼望不到边际。整座岛被金色沙滩环抱，岛心平坦处，一座灰白色的方形石台静静矗立。我抱着煤球走过去，靠近时，石台表面浮现清晰的光字。欢迎来到方舟空间，核心规则：对空间进行开发即可解锁奖励。进度条空空荡荡0%。海风呼啸，吹得我头发飞扬。我蹲下身，把煤球放在温热的沙子上。他好奇地嗅着沙粒。这一世，我看着他琥珀色的眼睛，一字一句地说：我们不会在门外冻死，我们要在这里建一艘谁都抢不走的方舟。心念一动，我回到卧室，煤球正拨弄玉镯，手机突然震动，男朋友3个字在屏幕上跳动。我接起来，暖暖，明天一起吃个饭吧。我妈说得好好商量一下我们订婚的事了。我看着玻璃上自己的倒影，慢慢勾起嘴角。好呀，我也等很久了。挂断电话，煤球蹭着我的手心，琥珀色的眼睛里满是依赖。我轻轻挠了挠他的下巴，低声道：他们的好日子也该到头了。第二天，我们在一家火锅店见面，陆母笑容满面。暖暖，以后就是一家人了，你那套房早点过户，加晨晨名字吧。陆晨握紧我的手，眼神诚恳。我放下筷子，抬眼看向他们。过户不急，倒是有个紧急消息，我朋友内部运作应急物资项目，3个月翻倍，但投资门槛要100万投资。陆晨眼睛瞬间亮了，这种好机会可不能错过。妈，把咱家房子抵押了。对，抵押，暖暖你一定帮晨晨拿下。我轻声笑着说：好啊。吃完饭，我立刻联系了中介，将名下那套闲置的市中心公寓挂牌出售。500万资金迅速到账，短信提示音响起的那一刻，我终于松了口气，这是我们末世生存的第一笔底气。接下来的日子，我开启了疯狂囤货模式。我租了3个大型仓库，按照清单分门别类的采购，绝不遗漏任何必需品。食品类是重中之重，大米、面粉各囤了500袋，真空包装的大米能存放5年以上，足够我和煤球吃很久。压缩饼干、自热米饭、罐头食品堆满了2个货架，肉类罐头、水果罐头、鱼罐头应有尽有，甚至还囤了上百箱即食燕窝和高蛋白营养液，以备不时之需。日用品方面，卫生纸、湿巾、洗漱用品各囤了200箱，女性用品按3年的量采购，洗衣液、消毒液、肥皂等清洁用品也堆满了角落。药品是生存的关键，我托朋友从各大医院和药店采购了大量常用药，感冒药、退烧药、消炎药、止痛药塞满了整整2个大箱子，还备了急救包、止血带、缝合针等医疗器材，甚至连煤球可能用到的宠物感冒药、驱虫药也买了全套。最不能忘的是煤球的猫粮，我直接联系了品牌厂商，订购了100箱用猫粮和200箱成猫粮，还额外买了50箱猫条、30箱冻干和10箱猫罐头。看着仓库里堆积如山的宠物用品，煤球似乎知道这些都是它的粮食，兴奋地在箱子上踩来踩去，发出满足的咕噜声。除此之外，我还采购了大量的饮用水和净水设备，发电机、太阳能板、电池、蜡烛、打火机等应急物资也一样不落，甚至还买了2把消防斧和几箱高强度绳索，以备不时之需。囤货结束的那天，我雇了10辆货车，将所有物资运往郊区的一处空地。我站在空地上，心念一动，眼前的货车和物资便瞬间消失，出现在了海岛的沙滩上。与此同时，脑海中响起了清晰的系统提示音，检测到大量生存物资入库，当前开发进度10%，解锁基础安全屋奖励。海岛中央，沙地隆起，一座珍珠白色的贝壳建筑缓缓升起，流转着七彩光泽。贝壳缓缓打开，一座3层楼高的建筑展现在我眼前。我抱着煤球走进面前的拱形入口，第1层是花海，入口的正对面，一整片花海在眼前展开。花海中央放置着一个秋千，煤球兴奋地在花海里奔跑。我沿着螺旋光梯往上走，来到第2层，这是一个半露天温泉池，池水是清澈的碧蓝色，温热的活水从贝壳造型的出水口汩汩注入，水面上飘荡着白雾。
第3层是整个贝壳堡垒的核心，我的房间正中央，贝壳内壁自然凹陷，形成一张宽敞柔软的大床。床的左侧，厨房操作台流畅地从壳壁延伸出来，各种厨具嵌入式的收纳其中，与贝壳的纹理浑然一体。右侧则是弧形的客厅区域，沙发贴着墙壁，面前悬浮着一面显示着堡垒内外各项实时数据的光屏。我走到床边坐下，煤球从猫窝里钻出来，跳到我腿上，寻了个舒服的位置团好，喉咙里发出响亮而满足的呼噜声。我有一搭没一搭的轻轻挠着他的下巴。就在这时，手机屏幕突然亮起，陆晨的消息跳了出来。暖暖，项目出问题了，王总联系不上了，妈还在 ICU， 现在只有你能帮我了。我看着屏幕上那些凌乱绝望的文字，内心一片冰冷的平静。我心念一动，站起身来，换上一身素净的衣服，前往医院。病房里，仪器发出单调的滴滴声，陆母插着管子昏迷不醒，脸色蜡黄。陆晨蜷缩在旁边的椅子上，胡子拉碴，眼窝深陷，短短几日仿佛老了10岁。他看到我，猛地扑过来，抓住我的手腕，力气大得惊人。暖暖，你来了，你还有办法的，对不对？你认识那么多人，借我钱，先救救我妈，先把银行窟窿堵上一点，求你了，我不能没有我妈，不能没有房子啊。手腕被他攥得生疼，我轻轻挣开了他的手。陆晨，我所有的钱，所有的积蓄也都投进去了。我红着眼说，我把能卖的都卖了，房子、车，现在我也什么都没有了，我们分手吧。说完，我不再看他，干脆利落的转身，转角处无人看见的角落，我脸上所有的疲惫和空洞瞬间褪去，嘴角勾起一抹冰冷刺骨的弧度。身后的壁挂电视屏幕亮着，正在播放晚间新闻。据悉，受异常气候波动影响，西伯利亚强冷空气正在快速南下，预计将在未来3天内影响我国大部分地区。专家提醒，本次降温过程范围广，强度大，部分地区可能出现罕见的低温雨雪天气。回到家中，我锁好门窗，换了衣服，握着白玉镯子，心念一动，我抱着煤球，直接出现在堡垒南侧那片平坦的沙地上。这里位于堡垒的屏障范围内，背风向阳，是开辟种植区最理想的地点。我从储物区搬出无菌营养土、各类蔬菜种子，还有一套轻便农具，开始种地。煤球兴奋地在松软的沙子上打滚，汗水很快浸湿了我的额发，手掌也沾满了泥土。划分区域，播下种子，附上薄土，小心浇灌。当做完这一切，系统的提示音响起。检测到宿主自主开启种植模块，空间生态循环初步激活，当前开发进度15%，解锁核心生存奖励，小型海水淡化与灌溉一体装置。那台装置正静静地立在田边，有了它，我就拥有了无限的淡水来源。心念微动，我回到现实，末世已悄然降临。我给陆晨发了最后一条信息：陆晨，对不起，我用最后办法弄到2张去南山地下庇护所的通行证，放在了西区环城路的废弃超市后门红色铁门，密码6823。所谓的安全之地，实则是个聚集了掠夺者的陷阱。前世的传闻里，那里早被一个以刀疤为首的团伙占据，他们假借庇护之名，引诱并洗劫所有投奔的幸存者。而这精确到地点和密码的信息，足以让走投无路的他深信不疑。我抱着煤球坐在窗边，电子温度计上的数字正疯狂下降，最终停留在零下80度。窗外的世界瞬间变成了冰封炼狱。楼下有人穿着单薄的睡衣狂奔，嘴里发出惊恐的尖叫，保持奔跑的姿势僵在路中央，头发和睫毛瞬间挂满冰霜，整个人已变成青紫色的冰雕。我握紧左手的白玉镯子，心念微动，下一秒，我抱着煤球站在金色沙滩上，脚下是温热细腻的沙砾，眼前是湛蓝无垠的大海，海浪轻柔地拍打岸边，不远处的贝壳堡垒在阳光下流转着珍珠般的光泽。我抱着煤球走进贝壳堡垒，厨房里有清澈的自来水，储物室里堆满了充足的物资，卧室的床上铺着柔软的被褥。我给煤球倒了一碗猫粮，它立刻欢快地吃了起来，喉咙里发出满足的咕噜声。做完这一切，我从储藏室拿出一张柔软的防水垫，铺在贝壳堡垒门口的沙滩上，又取来一个新鲜的椰青和吸管。我躺在垫子上，开始晒日光浴。就在这时，我左手腕上的白玉镯子微微发热，眼前突然展开一幅半透明的全息画面，画面聚焦在仓库中央一小堆微弱的篝火旁。陆晨和他母亲跪在冰冷的水泥地上，瑟瑟发抖。几个掠夺者围着他们，刀疤坐在一个破旧的轮胎上，冲着角落吹了声口哨。一条流浪狗应声跑了出来，嘴里叼着一块发霉的馒头。想吃吗？刀疤用铁棍指了指狗嘴里的馒头，看向陆晨，跟他抢到了就给你们。去啊！旁边一个掠夺者一脚踹在陆晨背上，陆晨扑了出去。几乎同时，那条恶狗也扑了上来，一人一狗在冰冷的水泥地上翻滚撕扯，馒头在撕扯中碎裂，掉出几块发霉的碎渣。陆晨不顾被狗咬住的手臂，伸手去抓那些碎渣，狗松开他的手臂，低头去舔地上的碎屑。陆晨趴在地上，用手指从狗嘴里抠出馒头碎渣，然后哆嗦着塞进自己嘴里。我缓缓吸了一口椰汁，冰凉的清甜在舌尖化开，心中只觉得无比畅快。煤球吃饱了，迈着慵懒的步子走过来，在我腿边蹭了蹭，然后轻盈地跳上我的膝盖，选了个最舒服的姿势团成一团，发出响亮而幸福的呼噜声。我轻轻抚摸着煤球柔软温暖的后背，准备抱着煤球起身时，目光扫过前方不远处的沙滩，我的动作瞬间停滞，那里赫然印着一串脚印。沙滩里的脚印让我瞬间绷紧了神经，我将煤球紧紧护在怀里，指尖下意识摸向腰间的开山刀，脚印一直延伸到岛屿中央的丛林边缘才消失。我顺着脚印往前追踪，走了约莫10分钟，前方突然出现一片相对空旷的林地，一座简陋的棕榈叶棚子映入眼帘。我在棚子附近安装了几个微型监控，同时特意在监控盲区留下少量压缩饼干作为诱饵。做好这一切，我回到堡垒，握着弩箭手在窗边，煤球似乎乖乖地趴在我脚边，偶尔发出一声轻柔的喵呜声。
凌晨时分，监控屏幕突然亮起，一个黑影踉跄着走出丛林，朝着棕榈叶棚子的方向移动。我立刻提起弩箭，悄无声息地走出堡垒，借着夜色的掩护躲在树后。那是个成年男性，身形高大，却显得十分虚弱，裤腿上沾满了暗红色的污渍，显然受了重伤。他径直走到棚子角落，摸索着想要取下我之前放在那里的压缩饼干。别动！我扣动弩机，箭头对准他的后背。男人缓缓转过身来，他没有反抗，只是沙哑地开口：我叫陈默，是一名海洋学家。当时我被掠夺者追杀，靠持祖传怀表意外进入空间的。空间每周会有能量波动，可被特殊设备捕捉，7天后就是下一个窗口期，掠夺者肯定会再来。我心中一凛，他们有多少人？有没有热武器？20多个，头目叫刀疤，心狠手辣，手里有2把步枪和不少弹药。沉默的眼神变得凝重。他们上次没找到空间核心区域，这次肯定会带着更多人搜查，这里已经不安全了。我缓缓放下弩箭。我叫苏暖，我可以帮你处理伤口，我们需要合作，或许能守住这里。沉默眼中闪过一丝惊讶，随即露出感激的神色。谢谢你，合作的话，我们还有一线生机。我之前探索过这座岛，那里有一座控制室，是空间自带的设施，里面有屏蔽能量波动的装置，启动后能阻止掠夺者再次闯入，还能建造更强大的防御工事。我顺着他的指向望去，整个人却愣住。他指的分明就是我那栋贝壳堡垒所在的位置。我带着沉默开始仔细检查堡垒的每个角落，最终在能源供应区的角落发现了一处不寻常的地面。地面纹理中隐约可见一个直径约1米的圆形图案，图案中心有一个细微的凹陷。就是这里。沉默蹲下身，用手轻触那个凹陷。我能感觉到微弱的能量脉动。我按照沉默的指导，将手腕上的玉镯轻轻按进凹陷处，瞬间玉镯发出柔和的白色光芒，地面开始无声的下沉，露出一个向下的螺旋阶梯。我和沉默沿着阶梯向下走去，大约下降了3层楼的高度。阶梯尽头出现了一个宽敞的地下空间，房间中央一个半球形的控制台静静矗立，表面流动着淡蓝色的数据流。果然在这里。沉默轻声说道，眼中闪过兴奋。这是空间的中枢控制系统。我走向控制台，当我靠近时，控制台表面自动浮现出全息界面，显示出3个核心功能模块：全岛监控、防御控制、空间状态。我点开全岛监控，屏幕立刻分割成10几个画面，清晰呈现出沙滩、丛林、山顶等各个区域的情况。系统提示：检测到空间控制室激活，奖励生态培育礼包1份，包含优质鸡鸭种苗各50只，高产椰子树苗20株及配套培育设备。脑海中突然响起的系统提示音让我惊喜不已。礼包凭空出现在控制室角落，整齐摆放着叽叽喳喳的幼雏和包裹完好的树苗。这是空间在鼓励推进开发进度，解锁更强的防御。接下来的几天，我们进入了高效的防御升级与生态开发并行模式。我负责安置鸡鸭种苗和椰子树苗，在海岛西侧开辟出专属养殖区，用围栏围起，铺上干燥的稻草，安置了自动喂食器和饮水装置。又在沙滩边缘和山坡缓地种下椰子树苗，按照礼包附带的培育指南浇水施肥。沉默则专注于控制台调试和防御系统优化，将我囤积的高强度合金板、智能感应零件与堡垒无缝融合。中央堡垒在原有基础上完成质的升级，一层储物室加装了智能温控和防潮系统，防御工事新增了可伸缩射击孔和自动填弹装置。我囤积的弩箭和猎枪被接入控制台联动。2层生活区扩展出独立的实验室，方便沉默调试设备。医疗区配齐了从外界运来的专业仪器。3层指挥室与控制台完全对接，透过全景监控屏能实时掌握全岛动态，还新增了警报联动装置。海岸防线的升级更具针对性。沙滩上的金属巨马加装了震动感应触发装置，一旦有重物碾压，便会自动弹出尖刺。前海区域的水下铁丝网连接了高压电流，由控制台精准控制启闭。丛林里的陷阱被优化成连环触发模式，地刺、绊索与落石机关形成立体防御网。沉默还指导我在关键节点安装了红外感应探测器，数据实时传回控制台。我们终于完成了首轮防御升级与生态布局。养殖区的鸡鸭长势喜人，椰子树苗也扎下根系。控制台突然弹出新的提示，生态系统初步成型，开发进度达 35%， 解锁防御系统进阶功能，智能防御矩阵。沉默立刻操作控制台，激活新功能，屏幕上瞬间显示出全岛防御网络的3维模型，隐藏炮台、地面陷阱、水下障碍形成联动，能量护盾的覆盖范围扩大到整个海岛，强度也提升了数倍。有了这个，就算刀疤带着再多的人来，也逃不到好。沉默的语气带着十足的信心。我走到瞭望塔上，看着坚固的堡垒、密布的智能陷阱、生机勃勃的养殖区和种植区，心中稍稍安定。但想到7天后的入侵，我握紧了手中的弩箭。接下来该全力筹备武器和战术训练了。我从空间仓库里翻出之前囤积的物资，清点出50把高强度弩箭，又用酒精、布条和玻璃瓶自制了30个燃烧瓶，瓶身裹着防滑胶带，放置在堡垒1层的射击孔旁，随手就能取用。那2把从黑市购入的猎枪被我擦拭的锃亮，20发子弹小心翼翼地分装在腰间的弹夹袋里，每一发都关乎生死。陷阱材料更是堆满了丛林边缘，20个锋利的捕兽夹被埋在落叶下，钢丝拉成的绊索纵横交错，甚至还找出了几包炸药。在沉默的指导下，埋在岛屿入口的必经之路，只待触发机关。生态培育方面也传来好消息，我之前种下的椰子树苗已经长到1米多高，叶片翠绿挺拔，部分树苗甚至开始孕育花穗，
养殖区的鸡鸭褪去了幼雏的稚嫩，体型日渐壮硕，几只母鸡已经开始下蛋，每天能收获10几枚新鲜鸡蛋，让我们在末世里也能尝到天然食材。我特意在养殖区旁搭建了简易棚屋，安装了温控设备，确保鸡鸭能安全过冬，同时扩大了种植范围，在椰子林周围种下了从外界带来的蔬菜种子，借助空间的肥沃土壤和适宜气候，很快就冒出了嫩绿的幼苗。系统提示：生态开发持续推进，当前开发进度40%，解锁防御系统附加功能生物预警，养殖区鸡鸭可感知危险气息并发出警报，椰子林可形成天然视觉屏障。系统提示音再次响起，我看着养殖区里警惕性十足的鸡鸭，心中一阵踏实。这些看似普通的家禽，如今成了我们的哨兵，而茂密的椰子林也能在战斗中为我们提供掩护。陈默立刻调整战术部署，将部分伏击点设置在椰子林深处，利用树木遮挡视线，出其不意地攻击敌人。日子在紧张的训练、生态培育和防御加固中一天天过去，堡垒的防御越来越坚固，我们的配合也越来越默契。空间的开发进度稳步提升至42%。我以为会按原计划等待7天后的入侵，可就在第3天清晨，控制台突然发出刺耳的警报声，屏幕上的红色倒计时疯狂跳动，检测到外部能量波动，入口提前激活，倒计时3天。我和陈默同时冲到控制台前，看着屏幕上骤减的时间，脸色骤变。入口竟然提前开启了，掠夺者随时可能闯入。陈默迅速调出监控画面，岛屿入口处的空间泛起淡淡的涟漪，能量波动越来越强烈。我握紧腰间的猎枪，指尖微微颤抖。煤球也感受到了紧张的气氛，竖起耳朵，琥珀色的眼睛警惕地盯着岛屿入口的方向。养殖区的鸡鸭也变得焦躁不安，发出阵阵鸣叫。生物预警功能已经启动。控制台的警报声还在耳边回响，我和陈默刚加固好最后一处地次陷阱，就听到沙滩方向传来细微的能量波动。我们对视一眼，立刻朝着沙滩狂奔而去。煤球紧随其后，小短腿在沙地上跑得起劲。不对劲！陈默快步走上前，盯着怀表和入口的连接处，脸色凝重。刀疤他们可能找到了加强信号的方法，他们要提前强行进入空间。他伸手想要触碰那闪烁的入口，却被一股无形的力量弹开。入口不稳定，但他们已经锁定了坐标，突破只是时间问题。接下来的时间，我们做了最后的检查，弩箭上弦，燃烧瓶整齐地摆放在射击孔旁，猎枪装满子弹，陷阱的机关全部调试到位。我给煤球换上了特制的小背包，里面装着他最喜欢的冻干和一小瓶应急水，将他安置在堡垒3层的指挥室，这里是最安全的地方。透过监控屏幕，他也能看到外面的情况。夜色渐深，空间里的海风似乎也停了，只剩下树叶的沙沙声和我们的呼吸声。我和陈默守在堡垒1层的射击孔旁，目光紧盯着监控屏幕，心脏在胸腔里沉稳地跳动。时间1分1秒过去，倒计时的数字不断减少，每个人都紧绷着神经，等待着暴风雨的来临。凌晨3点，监控屏幕突然亮起刺眼的白光，沙滩上的入口瞬间稳定下来，不再闪烁扭曲，形成一个2米宽的圆形光圈。紧接着，一艘橡皮艇从光圈中冲了出来，重重地落在沙滩上，溅起一片沙粒。橡皮艇上坐着5名掠夺者，个个手持砍刀和铁棍，身上穿着厚实的防寒服，脸上带着狰狞的笑容。为首的是一个脸上带着刀疤的男人，正是刀疤。他环顾着四周的沙滩和大海，眼神贪婪，嘴角勾起一抹狞笑，对着身后的手下喊道：找到你们了，给我搜，把空间里的物资全部抢过来，活要见人，死要见尸。我握紧了手中的猎枪，指节泛白。陈默屏住呼吸，轻轻按下了控制台的按钮，丛林中的半锁陷阱瞬间进入待命状态，战斗一触即发。刀疤的狞笑还回荡在沙滩上，5名掠夺者已经跳下橡皮艇，举着步枪朝着丛林方向推进。他们脚步急促，显然急于搜寻物资，完全没注意到沙滩上看似平整的沙子下藏着我们精心布置的深坑陷阱。两声沉闷的声响几乎同时响起，走在最前面的2名掠夺者脚下一空，瞬间坠入2米深的深坑，坑底布满了尖锐的金属碎片，两人惨叫着摔倒，鲜血瞬间染红了坑底的沙子，手中的步枪也掉落在地。有陷阱！剩下3人反应过来，立刻举枪警戒，眼神慌乱地扫视四周。就在这时，我趴在堡垒1层的射击孔后，扣动弩机，锋利的弩箭带着破空声射出，精准地射中了中间那人的肩膀。他痛呼一声，步枪脱手，捂着流血的肩膀连连后退。谁在那里？出来！为首的掠夺者嘶吼着，举枪朝着弩箭射来的方向胡乱扫射，子弹打在堡垒的合金墙壁上，发出叮叮当当的声响，却没能造成任何损伤。我借着射击孔的掩护，迅速换了一支弩箭，准备再次射击。撤进丛林！受伤的掠夺者喊道，剩下2人架着他，狼狈地冲向丛林。他们以为丛林能提供掩护，却不知道那里早已是我们的伏击圈。陈默早已守在丛林边缘的山坡上，见3人进入预定区域，立刻拉动绳索，早已堆放好的巨石瞬间滚落，带着呼啸的风声砸向地面，正好挡住了3人的去路。其中1人反应不及，被巨石砸中腿部，惨叫着倒在地上，再也无法移动。另一人见状，也顾不上同伴，拼尽全力朝着堡垒的方向冲来。他知道只有靠近堡垒才有一线生机。我立刻回到堡垒外墙的射击孔旁，握紧了猎枪。这把枪我练习过无数次，此刻手心却还是冒出了细汗。眼看着那名掠夺者越来越近，距离堡垒只有10米远时，我瞄准他的腿部，扣动了扳机。
枪声在空间里回荡，子弹精准命中他的小腿，他踉跄着摔倒在地，痛苦地翻滚着。想抢我的东西，就得付出代价。我冷漠地看着他，再次举起猎枪，准备彻底解决他。可就在这时，那名掠夺者突然从怀里掏出一枚信号弹，用力拉开保险，朝着空中扔去。红色的信号弹划破夜空，在高空炸开，刺眼的光芒瞬间照亮了整座海岛。不好！沉默脸色大变，快步跑到控制台前。我也心中一沉，知道这枚信号弹意味着什么。刀疤他们肯定能看到这信号，接下来就是大规模的进攻。果不其然，沉默调出外界的监控画面，屏幕上清晰地显示着刀疤所在的超市。刀疤正站在窗边，看到空中炸开的信号弹和映出的海岛全景，眼睛瞬间变得通红，脸上露出疯狂的笑容。他猛地一拳砸在桌子上，嘶吼道：全军出击，把所有人都带上！我要那座岛，我要里面所有的东西！他身后的掠夺者们立刻欢呼起来，纷纷拿起武器，开始集结队伍。陆晨也站在人群中，脸上带着贪婪的神色，看向海岛的方向，眼神里满是期待。看到这一幕，我心中的寒意更甚。前世的背叛与今生的贪婪交织在一起，让我更加坚定了守住方舟的决心。沉默快速操作着控制台，屏幕上的能量波动曲线疯狂飙升，呈现出陡峭的上升趋势。能量波动加剧，他们在集结大量人员和装备。信号弹不仅暴露了海岛位置，还让他们确认了空间入口的稳定性。沉默的声音带着一丝凝重。苏暖，下一次不会是小股侦察队了，会是总攻。我走到控制台旁，看着屏幕上不断跳动的数据和刀疤等人集结的画面，握紧了手中的猎枪。煤球不知何时从3层跑了下来，蹲在我的脚边，用脑袋蹭着我的裤腿，像是在给我鼓劲。沙滩上，深坑中的2名掠夺者还在挣扎，丛林里的伤者早已没了动静。夜色中，信号弹的光芒渐渐消散，但海岛的危机才刚刚开始。刀疤的大军正在集结，一场恶战即将来临，而我们能做的就是守住这座方舟，守住我们唯一的家园。信号弹的余晖散去后，我和沉默没有片刻喘息，立刻投入到防御加固中。控制台屏幕上，刀疤的集结动作越来越明显。我们必须在他们发起总攻前做好万全准备。我将所有剩余的钢筋和合金板材全部搬到堡垒外墙，这些物资一接触墙体，便自动融为一体，让原本就坚固的墙壁又厚了几分。沉默则在丛林中增设了更多落石陷阱和钢丝网，将原本就复杂的伏击圈布置得如同铜墙铁壁。煤球穿梭在我们之间，偶尔会用爪子扒拉一下散落的零件，像是在帮我们检查疏漏。与此同时，外界的刀疤已经完成了全部准备。控制台的外界监控画面清晰显示，他集结了整整28人，个个手持武器，其中不乏步枪和铁棍，甚至还有人背着自制的炸药包。他们在冰封的港口找到了3艘船、1艘小型货船和2艘快艇。为了增强攻击力，刀疤让人在货船的船身焊上了厚厚的钢板，还在甲板上装上了2门土炮，炮口漆黑，透着狰狞的杀气。陆晨也在其中，他穿着一件不合身的防寒服，手里拿着一把砍刀，脸上满是亢奋，仿佛已经看到了占领空间后的荣华富贵。他们这是要打造一支掠夺者舰队。沉默盯着屏幕，眉头紧锁。货船改装后防御力大增，快艇速度快，我们带沙滩陷阱恐怕很难拦住他们。我握紧了手中的弩箭，心中却没有丝毫畏惧。没关系，我们有空间的力量。话音刚落，控制台突然发出一阵柔和的光芒，屏幕上弹出一条新的提示：检测到大规模入侵威胁，激活海上防御系统。随着提示出现，3个新的功能图标点亮：海底障碍、局部天气操控、能量消耗说明。海底障碍可以升起隐藏在浅海的珊瑚礁尖刺，刺穿靠近的船只；局部天气操控能制造浓密的迷雾，阻挡敌人的视线。但这2个功能消耗巨大，使用一次就要耗费30%的空间能量。沉默立刻查看能量状态栏，上面显示当前能量仅剩48%，能量太少了，不能轻易使用。沉默立刻做出判断，必须把这30%的能量用在关键时刻，最好能一举重创他们的主力货船。我点了点头，心中已有了计划，先用丛林和沙滩的陷阱消耗他们的兵力，等货船靠近浅海时，再启动海上防御系统，给予致命一击。接下来的3天，我们日夜不休地完善防御。我在堡垒的射击孔旁堆满了燃烧瓶和弩箭，将猎枪的子弹重新清点分装，确保每一发都能发挥作用。沉默则反复调试控制台，熟悉海上防御系统的启动流程，还在浅海区域标记出最佳攻击点。我们偶尔会休息片刻，分享一块压缩饼干，喝一口温水，彼此的眼神里没有了最初的警惕，只剩下并肩作战的信任。煤球也适应了沉默的存在，偶尔会跳到他的膝盖上，蜷缩着睡一会儿，仿佛已经把他当成了自己人。第3天清晨，天空刚泛起鱼肚白，控制台就发出了刺耳的警报声。入口能量波动剧烈，他们来了。沉默立刻调出沙滩监控，我凑过去一看，只见沙滩上的入口已经扩张到数米宽，一艘巨大的货船船头正缓缓挤进来。船身的钢板在阳光下泛着冷硬的光泽，甲板上的土炮对准了岛屿方向。货船完全驶出入口后，2艘快艇也紧随其后，呈犄角之势包围过来。刀疤站在货船的船头，双手叉腰，脸上的刀疤在晨光中格外狰狞。他看到岛上的堡垒和茂密的丛林，眼中闪过一丝贪婪，随即举起手中的步枪，对着手下们大喊：兄弟们，冲上去，占领这座岛，里面的物资和女人都是我们的。他的手下们立刻欢呼起来，纷纷举起武器，准备跳上沙滩发起进攻。陆晨站在快艇上，目光死死盯着堡垒的方向，嘴里念念有词，不知道在幻想什么。我和沉默对视一眼，
都从彼此眼中看到了决绝。我迅速跑到堡垒1层的射击孔旁，举起猎枪对准了快艇上的敌人。沉默则守在控制台前，手指悬停在海上防御系统的启动按钮上，紧紧盯着屏幕上货船的位置。货船的引擎声震耳欲聋，伴随着快艇的轰鸣，掠夺者舰队浩浩荡荡驶入空间海域。我趴在堡垒3层的瞭望塔上，通过高倍望远镜清晰看到，主舰改装货船上挤满了20名掠夺者，个个手持武器。甲板上的土炮黑洞洞地对准岛屿，2艘快艇分列两侧，每艘各载4人，速度极快地穿梭在海面。最让我恶心的是，货船的船尾处，陆晨扶着他母亲站在那里。陆母裹着厚厚的棉衣，脸色因兴奋而涨红，眼中满是贪婪。28名掠夺者加陆家母子，这就是刀疤的全部兵力，一场恶战已无可避免。启动迷雾功能，我对着对讲机沉声下令。沉默立刻在控制台按下按钮，瞬间，空间海域掀起浓密的白雾，从海面飞速升腾，短短几分钟内就笼罩了整片海域。能见度骤降至50米，远处的货船和快艇瞬间被白雾吞噬，只能听到引擎声，却看不清具体位置。控制台的能量条飞速下降，从 48% 直接跌至 18%， 红色的数字提醒着我们，这是最后一次大规模能量消耗。迷雾能阻挡他们的视线，但撑不了太久。沉默的声音通过对讲机传来，注意快艇，他们速度快，可能会提前突破。话音刚落，左侧的监控屏幕就出现异动，一艘快艇试图冲破迷雾，朝着沙滩方向疾驰而来。可他刚进入浅海区域，就听到咔嚓一声巨响，船底撞上了我们启动的珊瑚礁尖刺，尖锐的珊瑚礁瞬间刺穿了快艇的船底，海水疯狂涌入船舱，快艇失去平衡，猛地倾斜，最终搁浅在浅滩上。船上的4名掠夺者惨叫着落入海中，冰冷的海水让他们瞬间失去行动能力，只能在水中挣扎。但另一艘快艇和主舰货船并未受影响，刀疤显然早有准备。货船的引擎轰鸣加剧，硬生生朝着沙滩方向冲来。珊瑚礁尖刺划过船身的钢板，发出刺耳的摩擦声，却没能阻挡它的前进。加厚的钢板果然起到了作用，货船冲破浅海障碍，重重地撞在沙滩上，船身震动了一下，稳稳停住。放下跳板，给我冲！刀疤站在货船船头，挥舞着手中的砍刀大喊，掠夺者们立刻涌上跳板，蜂拥着向沙滩冲来。他们踩着柔软的沙子，动作略显笨拙，却架不住人多势众，很快就逼近了丛林边缘。我们布置的沙滩巨马起到了一定作用，几名冲在前面的掠夺者被绊倒，后面的人却踩着他们的身体继续前进。启动丛林落石陷阱，我再次下令，沉默迅速执行。丛林中传来轰隆巨响，巨石从山坡滚落，砸向冲在最前面的几名掠夺者，惨叫声此起彼伏，几名掠夺者被巨石砸中，瞬间失去生命迹象。剩下的人吓得纷纷后退，队形大乱，但刀疤很快稳住局面。他开枪打死一名退缩的掠夺者，嘶吼道：“谁敢后退，这就是下场！冲进去，岛上的物资都是你们的！”在刀疤的威逼利诱下，掠夺者们再次发起冲锋，源源不断地冲进丛林。就在这时，货船上传来陆母尖利的叫喊声，他扶着船舷，伸长脖子朝着堡垒的方向大喊：“苏暖，我知道你在里面，把空间交出来，我可以饶你不死，让你跟着我们吃香喝辣的。”陆晨也跟着喊道：“暖暖，你斗不过刀疤哥的，快把空间交出来，我们还能像以前一样。”我站在瞭望塔上，看着这对母子丑陋的嘴脸，心中没有丝毫波澜，只有冰冷的恨意。我拿起对讲机，对着沉默说：“让他们进来，到了丛林深处，就是他们的葬身之地。”说完，我握紧了手中的猎枪，瞄准了第一个冲出丛林的掠夺者。迷雾渐渐散去，掠夺者们还在源源不断的登陆。堡垒的射击孔后，我和沉默严阵以待。煤球蹲在我脚边，竖起耳朵，琥珀色的眼睛警惕地盯着丛林方向。陆母的叫喊声还在沙滩上回荡，掠夺者们已经踩着同伴的尸体冲到了地雷阵边缘，他们显然没察觉脚下的危机，依旧疯了似的往前冲。就是现在！我对着对讲机大喊，沉默立刻按下陷阱触发按钮。瞬间，沙滩上响起一连串剧烈的爆炸声。地雷阵轰然引爆，沙土夹杂着碎石飞溅，5名掠夺者被炸得飞了起来，落地时早已没了气息，鲜血染红了大片沙滩，剩下的人被这突如其来的爆炸吓懵了，攻势瞬间停滞。我抓住机会，从堡垒射击孔接连射出弩箭，锋利的箭头精准命中目标，又有3人应声倒地，但掠夺者的人数优势实在太大。刀疤见状，双眼赤红，亲自带队冲锋，他挥舞着寒光闪闪的砍刀，嘶吼声穿透硝烟，怕什么？冲过去杀了他们，里面的东西全是我们的。在他的威逼利诱下，掠夺者们重燃凶性，再次发起猛攻。他们踩着地雷阵的残骸，踏着同伴的尸体，硬生生突破到了丛林边缘，杀气腾腾地逼近。分头行动，打游击！我对沉默说完，立刻拎起猎枪，冲出堡垒侧门，钻进茂密的丛林。沉默则朝着另一侧迂回。我们约定用信号弹作为联络暗号，借助丛林地形分割敌人。丛林里早已布满削尖的竹刺陷阱和绊索，枝叶交错间昏暗难辨。我刚躲到一棵粗壮的大树后，还没来得及调整呼吸，就听到身后不远处传来一声凄厉的惨叫声，随后便是重物倒地的闷响，显然有人触发了陷阱。一名掠夺者踩中了捕兽夹，锋利的铁齿深深嵌入他的小腿，鲜血直流。我趁机绕到他身后，用猎枪托狠狠砸向他的后脑，结束了他的痛苦。不远处，沉默触发了落石陷阱，
3块巨石滚落，又砸倒了2名掠夺者。我们穿梭在丛林中，不断用弩箭和毒箭偷袭。短短半小时，又有8名掠夺者倒在陷阱和我们的攻击下，但我的弩箭已经耗尽，猎枪子弹也只剩5发。沉默的情况也不容乐观，他的弩箭也所剩无几。就在我换弹夹时，一名躲过陷阱的掠夺者突然从树后冲出，挥舞着砍刀朝我砍来。我下意识地侧身躲闪，砍刀擦着我的肩膀划过，留下一道深深的伤口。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沉默突然从斜后方冲出，一把将我推开，自己却没能躲开后续的攻击，另一把砍刀狠狠劈中了他的大腿，鲜血瞬间浸透了他的裤子。沉默！我惊呼着举起猎枪，一枪打死了那名掠夺者。沉默脸色苍白，额头上布满冷汗，却还是强撑着说：“别管我，快撤退到堡垒。”我立刻扶起他，架着他的胳膊往堡垒方向跑，身后的掠夺者紧追不舍。好不容易冲到堡垒门口，我按下开关，厚重的钢铁闸门缓缓落下，将追击的掠夺者挡在门外。砰砰砰！门外传来剧烈的撞击声，掠夺者们疯狂地砸着闸门，发出野兽般的嘶吼。我把沉默扶到2层医疗区，迅速给他的伤口止血包扎，看着他苍白的脸，心中满是愧疚。别担心，我没事。沉默虚弱地笑了笑，我点点头，走到控制台前查看情况。屏幕上显示，剩余掠夺者已经包围了堡垒，刀疤正指挥着手下搬运炸药包，炸开它。我就不信这破堡垒能挡住炸药。刀疤的怒吼声透过闸门传来，随后就听到搬运重物的声响。我握紧拳头，心中焦急万分。控制台突然弹出警报，堡垒结构受损度 15%， 能量仅剩 8%， 建议启动最终防御。最终防御是什么？我转头看向沉默，他挣扎着坐起来，眼神凝重。我之前在控制台看到过相关说明，最终防御应该是空间的终极手段，但能量消耗巨大，而且启动后可能会有未知风险。门外的炸药包已经安置就绪，刀疤的倒计时声清晰传来：3、2、1，引爆！剧烈的爆炸声震耳欲聋，堡垒剧烈摇晃，天花板上的碎石纷纷掉落，控制台的屏幕闪烁不定，受损度瞬间飙升到 20%。我看着屏幕上仅剩的 8% 能量，又看了看受伤的沉默和蜷缩在一旁的煤球，心中有了决断。无论最终防御有什么风险，我们都没有退路了。我伸手握住万间的白玉镯子，指尖传来温润的触感，眼神坚定地看向沉默，启动它，我们没有别的选择了。炸药爆炸的余波还在堡垒内部震荡，天花板上掉落的碎石砸在地面，发出沉闷的声响。我扶着摇摇欲坠的控制台，看着屏幕上不断跳动的堡垒结构受损度 20% 提示，心脏狂跳不止。门外传来掠夺者们疯狂的叫嚣，夹杂着刀疤粗哑的怒吼，继续炸！我就不信这破铁门能撑到天亮。我转头看向2层医疗区，沉默靠在墙壁上，脸色苍白如纸，大腿上的绷带已经被鲜血浸透，渗出暗红色的印记。他眉头紧锁，额头上布满冷汗，却依旧强撑着看向我。别管外面，先检查物资。我们还有多少药品？我快步跑过去，打开医疗箱清点，常用的消炎药和止痛药所剩无几，止血带也用得差不多了，只剩下几包纱布和一瓶碘伏。药品不够了，你的伤口需要重新处理，再这样下去会感染的。我蹲下身，小心翼翼地解开他的绷带，看着那道深可见骨的刀伤，心中一阵刺痛。沉默却只是咬了咬牙，轻声说：“无妨，卧室里这点伤不算什么，食物和水还够吗？足够我们和煤球撑半个月。”我一边给他清理伤口，一边回答：“储物室里的压缩饼干、罐头和饮用水都很充足，就是药品短缺，而且我们没有外援，死守下去不是办法。”煤球蹲在沉默身边，用脑袋轻轻蹭着他的手臂，喉咙里发出低低的咕噜声，像是在安慰他。就在这时，通风口突然传来一阵奇怪的响动。我立刻握紧腰间的开山刀，警惕地看向通风口的方向。只见通风口的铁栅栏被人用撬棍撬开一个缝隙，一只脏兮兮的手伸了进来，紧接着是一个脑袋探了进来，正是掠夺者的一员，找到突破口了。快进来！那人低声喊道。我眼神一冷，转身冲进厨房，拎起一壶刚烧开的开水，快步跑到通风口下，趁着那人还没完全钻进来，我猛地将开水浇了上去。啊！凄厉的惨叫声响起，那人瞬间缩回手，我迅速用铁板盖住通风口，防止他们再次突破。门外的刀疤听到惨叫声，怒不可遏地喊道：“一群废物，连个通风口都搞不定！”随后，周围陷入了短暂的寂静，我和沉默对视一眼，都明白他改变了策略。果然，没过多久，就听到刀疤喊道：“围死他们！我看他们能撑多久？等里面的水和食物耗尽，他们迟早得出来送死。”掠夺者们的脚步声渐渐远去，显然是在堡垒外围布下了防线，想要将我们困死在这里。沉默轻轻咳嗽了几声，虚弱地说：“不能坐以待毙。控制室底层有个紧急出口，通往海底，但需要潜水装备，否则根本无法通过。潜水装备。”我心中一动，突然想起囤货时，为了应对各种突发情况，我特意采购了几套专业潜水服和氧气瓶，一直放在储物室的角落里。我囤货的时候买过，应该还能用。我立刻起身冲向储物室，在堆积如山的物资中翻找起来。没过多久，我就找到了3个沉甸甸的箱子，打开一看，2套黑色潜水服、3个氧气瓶和一些潜水配件整齐地摆放在里面。找到了！我兴奋地喊道，抱着箱子跑回医疗区。沉默看到潜水装备，眼中闪过一丝希望。太好了，这样我们就能从海底突围，避开外面的封锁。我将潜水服放在一旁，又给沉默换了新的绷带，给他喂了仅剩的半片止痛药。你的伤能支撑潜水吗？我担忧地问。沉默点点头，没问题，只要动作慢一点，应该不会有太大影响。煤球怎么办？
他不能跟着我们潜水。我看向蹲在一旁的煤球，他似乎察觉到我们要离开琥珀色的眼睛里满是不安。我会把它放进特制的防水背包里，绑在我身上，一定不会让它出事。我坚定地说，心中已经做好了万全的准备。就在我们收拾东西，准备前往控制室底层的紧急出口时，堡垒的外墙突然传来一阵轻微的敲击声，紧接着，一个熟悉又令人作呕的声音响起，压低了嗓门，带着虚伪的恳切：“暖暖，我是陆晨，你在里面吗？”我浑身一僵，手中的潜水镜掉在地上，沉默也皱起眉头，警惕地看向门口的方向。陆晨怎么会在这里？他不是应该和刀疤的人一起围堵我们吗？暖暖，我知道你在里面。刀疤他们根本不是真心想让我们活下去，他们只是想利用我找到你，夺走空间。陆晨的声音继续传来，带着一丝急切：“我有办法救你们，我知道一条秘密通道可以绕开外面的守卫，你们快开门！”我走到门口，透过射击孔看向外面，只见陆晨独自一人站在堡垒外墙边，身上的防寒服沾满了污泥，脸上带着一丝讨好的笑容，眼神却闪烁不定。我心中冷笑，这个自私自利的家伙，到了这个时候还想欺骗我。但他的话却让我陷入了沉思。他真的有办法突破封锁吗？还是说这又是他和刀疤联手设下的陷阱？门外的陆晨见里面没有动静，又继续喊道：“暖暖，我知道以前是我对不起你，但我这次是真心想帮你，再晚就来不及了。刀疤很快就会发现我不见了，快开门啊！”我握紧了手中的开山刀，眼神变得坚定。无论陆晨说的是真是假，我都不能轻易相信他。但此刻，我们被困在堡垒里，外面是刀疤的重重包围，海底突围虽然可行，却也充满了未知的危险。我回头看向陈默，他也正看着我，眼中带着询问的神色。陆晨的声音隔着厚重的钢铁闸门传来：“暖暖，我没骗你，刀疤就是个疯子。他说占领堡垒后就把我们所有人都杀光，包括我后妈。”他的声音带着哭腔，听起来格外可怜。我妈已经被他逼疯了，整天念叨着要抢你的空间，可我们根本活不下去。你帮我一次，我帮你们毁掉他们的货船，没有船，他们插翅难飞。我趴在射击孔上，可沉默的声音在身后响起：“不妨将计就计，我们假意配合，看看他们到底想耍什么花样，或许还能顺势除掉这2个隐患。”我回头看向沉默，他靠在墙角，脸色苍白如纸，大腿上的绷带又渗出了血迹，眼神却带着一丝狡黠。煤球蹲在他身边，警惕地盯着门口，琥珀色的眼睛里满是不安。刀疤的人还剩15个，个个凶悍，我们弹药所剩无几，硬拼下去胜算渺茫。若能借陆家母子的手消耗敌人，再让他们自食恶果，倒是一举两得。我深吸一口气，空气中弥漫着硝烟与血腥的味道。指尖握紧了手中的对讲机，走到射击孔前，声音冷静的不带一丝波澜：“想合作可以，先证明你的诚意。”我将对讲机从射击孔递了出去，陆晨立刻伸手接住，眼中闪过一丝不易察觉的狂喜：“你放心，我这就去货船偷炸药，炸毁他们的引擎，给你们制造缺口。”他握紧对讲机，小心翼翼地朝着沙滩方向匍匐前进，很快就消失在丛林边缘。我和陈默守在控制台前，通过监控画面紧盯着陆晨的动向。果然，他并没有直接前往货船，而是绕到丛林深处，与藏在那里的陆母会合。两人低声交谈着，陆母的脸上满是阴狠，陆晨则频频点头，眼神里哪有半分惶恐，分明是志在必得。我们立刻猜到了他们的计划。所谓炸船不过是诱饵，他们想借此摸清堡垒的防御漏洞，甚至可能想趁我们突围时背后偷袭，将我们和刀疤的人一网打尽，独自霸占空间。看来他们是铁了心要自寻死路。沉默冷笑一声，快速操作控制台。我调整一下监控角度，让他们以为计划天衣无缝，再给货船的引擎室设个小陷阱。我点了点头，心中已有了盘算。既然他们想利用炸药，那便让炸药成为终结他们的利器。监控画面中，陆晨按照计划弓着身子避开掠夺者的巡逻，偷偷摸到货船旁。货船上只剩下几个留守的掠夺者，正靠在甲板上抽烟，丝毫没有察觉到危险的临近。陆晨趁着他们不注意，敏捷地爬上货船，钻进了底层的引擎室。他在引擎室里翻找片刻，很快就找到了几包炸药，那是我们故意留在那里，还做了简易伪装的诱饵炸药。他熟练地将炸药固定在引擎上，设置好引爆时间，脸上露出得意的笑容，转身就想离开。可他不知道，陈默早已通过控制台远程修改了炸药的引爆程序，还关闭了引擎室的紧急出口。就在陆晨走到门口时，货船的舱门突然被推开，陆母拄着一根铁棍站在门口，急切地问道：“成了吗？我们赶紧躲起来，等苏暖和刀疤两败俱伤，我们再出来捡便宜。”妈，放心吧，再过10分钟，炸药就会引爆，到时候我们趁乱冲进堡垒。陆晨压低声音，语气里满是贪婪。可就在这时，引擎室的灯光突然闪烁，炸药的倒计时显示屏上数字疯狂跳动，瞬间归零。不好！陆晨脸色大变，想要扑过去拆除炸药，却已经来不及。一声震耳欲聋的爆炸声响起，引擎室瞬间被火光吞噬，浓烟滚滚，船体开始剧烈倾斜。甲板上的掠夺者们尖叫着四处逃窜，堡垒外的掠夺者们听到爆炸声，也瞬间陷入混乱。刀疤怒吼着下令：“快回去抢救物资，守住船！”一部分掠夺者立刻朝着沙滩狂奔而去，原本严密的包围圈出现了明显的缺口。我和陈默对视一眼，眼中闪过一丝了然。我们早已算准，以陆家母子的自私，绝不会真的牺牲自己炸船，他们的贪婪终将让他们自食恶果。透过监控画面，我们看到引擎室的废墟中，陆晨和陆母被坍塌的钢架压住，浑身是火，发出凄厉的惨叫声，最终被滚滚浓烟吞噬，再也没了动静。陈默轻轻拍了拍我的肩膀，
我们快走，剩下的掠夺者很快就会反应过来，我们必须在他们重新包围前离开这里。我回过神，点了点头，扶着他。煤球紧紧跟在我们身后，朝着堡垒底层的控制室跑去。脚下的堡垒还在微微震动，远处传来掠夺者们的叫喊声和枪声。我们穿过狭窄的通道，终于来到了紧急出口前。这是一扇厚重的金属门，门上刻着复杂的纹路，显然是空间自带的设施。我握紧手腕上的白玉镯子，心中默念着开启出口。金属门缓缓向两侧打开，露出一条通往海底的通道。通道里弥漫着淡淡的海水气息，墙壁上的夜明珠散发着柔和的光芒，照亮了前方的路。我回头看了一眼摇摇欲坠的堡垒，又看了看身边的沉默和煤球，深吸一口气。走吧，这里已经不是安全区了，我们去寻找新的生存之地。我们走进通道，身后的金属门缓缓关闭，将外界的混乱与危险彻底隔绝。通道尽头是一片漆黑的海底，潜水装备就在不远处的储物架上。金属门关闭的瞬间，控制台传来的警报声突然变得尖锐，屏幕上空间稳定性下降的红色字样疯狂闪烁。我和沉默对视一眼，都明白此刻不能退缩。若等剩下的掠夺者重新组织防线，再加上空间可能崩塌的危机，我们只会陷入绝境。不能等他们重新组织，必须赶尽杀绝。我握紧手中的开山刀，眼神坚定。外面还剩10个掠夺者，趁他们混乱，正好一举歼灭。沉默咬着牙站起身，腿伤让他每走一步都疼得皱眉，却依旧点头。丛林地形对我们有利，逐个击破，不留活口。我从储物室翻出最后3个燃烧瓶，将其中一个塞进沉默手里。你负责远程狙击，我来开路。煤球待在堡垒里，别出来。煤球似懂非懂地蹭了蹭我的手心，蜷缩到墙角的安全角落。打开堡垒侧门的瞬间，寒风裹挟着硝烟味扑面而来。沙滩上一片狼藉，半沉的货船冒着黑烟，海浪拍打着船身，卷起浑浊的浪花。剩下的10个掠夺者正围着货船慌乱抢救物资，显然还没从引擎爆炸的混乱中回过神来。动手！我低喝一声，点燃燃烧瓶朝人群密集处扔去。玻璃瓶碎裂的瞬间，火焰轰然燃起，吞噬着周围的杂物。掠夺者们尖叫着四散奔逃。趁着混乱，我扶着沉默冲出堡垒，沿着丛林边缘的斜坡快速攀爬，占据了高处的制高点。这里视野开阔，能清晰看到整个沙滩和丛林的动向。沉默靠在树干上，举起弩箭，瞄准一个试图逃窜的掠夺者。弓弦轻响，弩箭精准穿透对方的喉咙，那人闷哼一声，倒地不起。我握紧开山刀，借着灌木丛的掩护，悄无声息地滑下斜坡，绕到一名掠夺者身后。他正低头查看同伴的伤势，丝毫没有察觉身后的危险。我猛地扑上去，左手捂住他的嘴，右手的开山刀狠狠刺入他的后心。解决掉他后，我迅速捡起地上的步枪，转身对准另一个目标，扣动扳机，子弹精准命中其胸口。丛林里的伏击战一触即发，沉默凭借精准的箭术，不断收割着掠夺者的性命，每一发弩箭都直指要害。我则利用熟悉的地形偷袭。战斗持续了1个多小时，掠夺者们在地形和人数的双重劣势下节节败退，一个个倒在血泊中。他们没想到我们会主动突围，更没想到重伤的沉默依旧有着致命的战斗力。当最后一名掠夺者被沉默的弩箭射穿肩膀，踉跄着想要逃跑时，我追上去，一刀划破了他的喉咙。刀疤早已在混乱中试图乘船逃窜，沉默的第2支弩箭紧随而至，刺穿了他的心脏。刀疤瞪大双眼，倒在快艇上，彻底没了动静。我和沉默站在沙滩上，看着横七竖八躺在地上的10具掠夺者尸体，终于松了口气。沉默靠在树上，大口喘着气，腿上的伤口再次渗出血迹。我也浑身是汗，肩膀上的刀伤隐隐作痛。煤球不知何时从堡垒里跑了出来，欢快地跑到我身边，用脑袋蹭着我的裤腿。战场清算的画面触目惊心，鲜血染红了大片沙子，与海水混合在一起，散发着刺鼻的腥味。半沉的货船倾斜在浅海，甲板上的物资散落一地，被海浪不断冲刷。回到堡垒时，控制台的警报声越来越刺耳，屏幕上的提示让我的心沉到了谷底。能量耗尽，空间稳定性下降，24小时内需补充能量，否则开始崩塌。原来启动海上防御系统和一系列战斗已经耗尽了空间的所有能量，现在这座我们赖以生存的方舟即将面临崩塌的危机。沉默也看到了屏幕上的提示，脸色变得凝重。空间能量只能靠外界物资转化，可现在外界冰天雪地，我们根本无法大规模搬运物资。我走到控制台前，抚摸着冰冷的金属表面，脑海中飞速思索着对策。24小时的时间转瞬即逝，我们刚刚将掠夺者全军覆没，还没来得及喘息，就又陷入了新的绝境。货船已经半沉，快艇也随着刀疤的死亡失去了作用，我们无法离开空间前往外界搬运物资，而空间里的现有物资显然不足以转化为足够的能量。煤球似乎感受到了危险，蜷缩在我的脚边，发出低低的呜咽声。我弯腰抱起它，感受着它温热的体温，心中涌起强烈的求生欲，无论如何我都要守住这里，守住我和沉默、煤球最后的家园。看着屏幕上不断倒计时的数字，我深吸一口气，还有24小时，我们不能放弃。货船里或许还有残留的物资，海底可能也有可利用的资源，我们分头行动，一定要找到补充能量的方法。沉默点了点头，挣扎着站起身。好，我去检查货船，你在空间里寻找可用的资源，我们时间不多了。我们再次拿起武器，朝着不同的方向出发。
我和陈默刚分头行动不久，空间就开始出现诡异的异变，脚下的沙滩突然传来一阵剧烈的震动，紧接着不远处的地面轰然塌陷，形成一个幽深的大坑，海水迅速倒灌进去，泛起浑浊的泡沫。我转头看向丛林，原本郁郁葱葱的植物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枯萎，翠绿的叶片变得焦黄卷曲，空气中弥漫着草木腐烂的气息。更诡异的是，时间流速，白天黑夜快速交替。苏暖，快回控制台，有新发现。沉默的声音通过对讲机传来，带着一丝急切。我立刻放弃搜寻，朝着堡垒狂奔而去。回到控制室时，沉默正盯着屏幕，脸色复杂。控制台显示了能量源的位置，深海热泉就在海岛东侧海域，里面有能量水晶，采集后就能补充空间能量。我顺着他指的方向看去，屏幕上标注着精确的坐标，还有一张深海热泉的示意图。冒着热气的泉眼周围散落着不少闪烁着蓝光的水晶，可喜悦很快被现实浇灭。沉默的腿伤根本无法潜水，我虽然会基础的潜水技巧，但独自深入深海，不仅要面对未知的海域危险，还要完成采集任务，风险极大。控制台的倒计时已经不足18小时，空间的异变越来越严重，堡垒的墙壁也出现了细微的裂痕，我知道不能再等了。我转身走进储物室，穿上专业的潜水服，检查好氧气瓶和采集工具。沉默一瘸一拐地跟过来，眼中满是担忧。真的要独自去吗？太危险了，没时间了，我们没有别的选择。我拍了拍他的肩膀，将对讲机递给他。如果我2小时后没回来，说明我遇到了意外，你就带着煤球从紧急出口离开，不用管我。煤球蹲在我脚边，用脑袋蹭着我的裤腿，喉咙里发出低低的呜咽声。我弯腰抱起他，在他柔软的绒毛上亲了一下。乖，等我回来，我们就能守住这里了。放下煤球，我最后看了一眼沉默，他的眼神坚定，点了点头。小心点，我会在这里等你，随时保持通讯。我深吸一口气，转身朝着东侧海域走去。潜水灯的光束刺破深海的黑暗，随着不断下潜，水压越来越大，耳朵传来阵阵胀痛。我按照潜水技巧不断调整呼吸，在水下50米处，终于看到了控制台标注的深海热泉。汩汩涌出的热泉带着淡蓝色的光晕，周围的海水中悬浮着密密麻麻的蓝色水晶簇。可就在我准备靠近采集时，眼角的余光瞥见一团巨大的黑影从左侧快速逼近。我心中一紧，立刻转动潜水灯，光束照亮的瞬间，一只体型粗壮的巨型变异章鱼赫然出现。它的躯体比普通章鱼大数倍，墨黑色的表皮布满粗糙的吸盘，几条粗壮的腕足如同鞭子般在空中挥舞，末端带着锋利的倒钩，正朝着我快速逼近。浑浊的复眼透着冰冷的凶性，我下意识地往后退，握紧了腰间的潜水刀。巨型变异章鱼动作迅猛，一条腕足带着强劲的水流朝我卷来，我侧身躲闪，腕足擦着我的潜水服划过，吸盘留下几道清晰的印痕。一击未中，他立刻挥舞着多条腕足发起围攻，密集的攻势让我难以招架，必须想办法脱身。我目光扫过周围的热泉，突然有了主意。热泉涌出的水流温度极高，或许能起到威慑作用。我一边躲避章鱼的腕足缠绕，一边慢慢向热泉口靠近。章鱼似乎察觉到我的意图，攻势变得更加猛烈，粗壮的腕足拍打着海水，掀起阵阵暗流，让我难以保持平衡。就在他的腕足即将缠住我的瞬间，我猛地侧身，同时将潜水灯对准热泉口。章鱼收拾不及，几条腕足撞向热泉附近的高温水域，顿时发出一阵尖锐的嘶鸣，表皮被高温灼伤，冒出缕缕白烟，暂时退缩了回去。我抓住这个机会，快速游到水晶簇旁，拿出采集工具开始挖掘。可还没挖几颗，巨型变异章鱼就再次调整状态，从另一侧发起攻击。一条带着倒钩的腕足突然缠住我的小腿，尖锐的倒钩刺破潜水服，刺痛感瞬间传遍全身。我咬紧牙关，挥起潜水刀，狠狠砍向腕足。刀刃切开表皮的瞬间，章鱼吃痛嘶吼，腕足却缠得更紧，将我往它的嘴部拖拽。长时间的水下搏斗让我体力透支，加上小腿的伤口不断流血，意识渐渐开始模糊。就在我以为必死无疑时，远处突然传来一道微弱的光束，一个熟悉的身影正艰难地向我游来，是沉默。他竟然拖着伤腿，穿上了另一套潜水服下海救我。沉默看到被困的我，眼中闪过一丝焦急，他加快速度，从背包里掏出一把特制的强光手电，对准章鱼的复眼猛地照射。巨型变异章鱼对强光极为敏感，痛苦地扭动身体，缠绕着我的腕足下意识松开。沉默趁机游到我身边，一把将我护在身后，同时从腰间抽出一把更长的开山刀，对着章鱼最粗壮的一条腕足狠狠劈去。开山刀锋利无比，一刀就将章鱼的腕足砍断，墨汁瞬间喷涌而出，染黑了周围的海水。章鱼受了重伤，不敢再恋战，摆动着剩余的腕足快速逃离。沉默没有追击，立刻转身检查我的状况，看到我小腿的伤口和模糊的意识，他眼神一沉，迅速从背包里拿出止血带，帮我包扎好伤口，然后将我背在背上，拿起采集工具，快速挖掘起能量水晶。几颗较大的水晶被顺利放入背包后，沉默背着我开始上浮。他的腿伤在水下受到水压影响，疼痛难忍，每滑动一下都异常艰难，额头上渗出的汗珠与海水混合在一起，但他始终没有松开我，咬紧牙关，一步步朝着海面游去。不知过了多久，我终于感受到阳光的温暖，耳边传来海浪的声音。沉默拖着我艰难上岸，将我放在沙滩上，自己也因为体力透支和腿伤复发，瘫倒在一旁，
煤球飞快地跑到我身边，用脑袋蹭着我的脸颊，发出焦急的呜咽声。沉默休息了片刻，挣扎着站起身，拿起装有能量水晶的背包，扶着我回到堡垒的控制室。他将水晶一个个放入控制台的能量槽中，瞬间，控制台发出耀眼的蓝光，屏幕上的能量条开始快速上涨，最终停留在 65%， 能量恢复至 65%， 空间稳定性正在修复。系统提示音响起，原本布满裂痕的墙壁开始缓缓愈合，沙滩上的塌陷处渐渐填平，丛林里枯萎的植物也重新抽出嫩芽，整个空间恢复了往日的生机。我因为体力透支和伤口感染，陷入了昏迷。再次苏醒时，发现自己躺在2层的卧室里，阳光透过窗户洒在床头，暖洋洋的。沉默坐在床边的椅子上，眼睛布满血丝，显然是守了我很久。看到我醒来，他眼中闪过一丝欣喜，轻声说：“这次换我守护你。”我微微点头，轻声说：“谢谢你。”沉默笑了笑，伸手摸了摸我的额头，烧已经退了，好好休息，空间已经稳定了，我们安全了。煤球蹲在床边，看到我醒来，欢快地叫了一声，跳到床上，蜷在我的身边。系统屏幕上弹出一条新的提示：能量充足，解锁入口重设功能，可永久关闭当前入口，在新坐标开启。沉默说出了他的想法。北侧悬崖我之前探索过，洞穴深处狭窄幽深，只有一条小路能通往外界，是设置入口的绝佳位置。决定定下后，我们立刻开始准备。沉默负责检查控制台的能量状态和双药共鸣的流程，煤球跟在我身边，一路跑到北侧悬崖。悬崖陡峭，下面是汹涌的海浪，撞击着礁石，发出轰鸣。我找到沉默说的那个洞穴，洞口被茂密的藤蔓遮挡。拨开藤蔓走进洞穴，里面漆黑一片，空气潮湿，弥漫着淡淡的海水味。我打开手电筒，照亮洞穴深处，发现里面果然足够宽敞，而且只有一个出口，非常适合作为新的入口。回到堡垒，控制台显示能量充足，双药共鸣的条件已经满足。我和沉默站在控制台前，他胸前的怀表散发出柔和的白光，我握紧手腕上的白玉镯子，温润的触感传来。按照控制台的提示，我们同时将手放在屏幕上的激活按钮上。准备好了吗？沉默转头看向我，眼神坚定。准备好了。我点了点头，心中充满了期待。随着我们按下按钮，控制台发出耀眼的蓝光，怀表和白玉镯子同时震动起来，两道光束从上面射出，在空中交汇，形成一道璀璨的光带，连接着控制台和屏幕。屏幕上的能量条开始快速跳动，沙滩入口的坐标逐渐变暗，而北侧悬崖洞穴的坐标则变得越来越亮。正在关闭旧入口，正在开启新入口，双药共鸣中，请稍后。系统提示音不断响起，整个堡垒都在微微震动，空间里的能量波动变得异常强烈。我和沉默紧紧盯着屏幕，不敢有丝毫松懈。大约过了10分钟，震动渐渐停止，控制台的蓝光也渐渐褪去。屏幕上弹出提示：旧入口已永久关闭，新入口已在北侧悬崖洞穴激活。我们立刻赶往沙滩，原本闪烁着光门的位置，此刻已经恢复成普通的沙滩，金色的沙子平整光滑，再也看不到丝毫入口的痕迹。海浪依旧拍打着岸边，仿佛那个存在已久的入口从未出现过。沉默拉着我的手，快步朝着北侧悬崖跑去。煤球兴奋地在前边带路，小短腿跑得飞快。来到悬崖洞穴，拨开藤蔓，只见洞穴深处的墙壁上出现了一道半透明的光门，散发着柔和的白光，与之前沙滩上的入口截然不同，更加隐蔽，也更加稳定。光门的另一侧连接着外界的冰天雪地，但洞穴里却温暖如春，丝毫不受外界严寒的影响。我看着光门，心中涌起一股成就感。从此，这里就是我们新的安全屏障，再也不用担心被敌人轻易找到。回到堡垒，我们松了一口气，终于可以放下心来规划空间的未来。沉默提议在新入口的洞穴里设置几道陷阱，再安装监控设备，确保万无一失。我则想扩大北岸的种植区域，利用囤积的种子种植蔬菜和粮食，实现自给自足。夕阳西下，金色的余晖透过堡垒的窗户洒进来，照亮了房间。沉默坐在我身边，握着我的手，煤球蜷在我们脚下，发出满足的咕噜声。